平时怎么训练听力、乐感？这个我们就是课程里面有教了，我们有功课给大家，就是你要怎么听。你刚刚讲到一个很好的，平时怎么教啊？要怎么训练？我们小白很多，也没有器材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就要想出一套方法。你在你什么器材都没有的情况之下，我每一天我都可以在我的日常生活里面去找到不同的频率，这是我给大家的功课。只要你有一只手机啊，我们就可以去熟悉。因为其实啊，这个上海有地铁，对不对？你坐一个地铁，你知道里面会听到多少不同的频率，你知道吗？每一天都有非常多的频率在你生活中出现，你有注意到吗？对，反正就声音嘛。那我觉得课程会告诉你，打开，你随时会注意到什么地方来了一个频率，大概那个频率的大概是在5000多的地方。哇，现在有一个好小好尖锐的，大概在8500到9000地方有一个频率出来了，是不知道从哪里来的啊？或者突然间你听到你家会出现一些不应该有的频率，不要害怕，那不是超自然现象，那一定是可能什么抽风机马达坏了。这个事情我们要让大家训练大家能够听得出频率来。